迎收看《宝洁点评》。3月31号，川普跟习近平要见面了。照理讲，两大国元首要见面，应该要营造一个和谐的气氛，总是两个人见面嘛，见面三分情。但没有，现在美国居然他的空军公布了一个绝密资料。我们知道，现在中国威胁周边国家，特别是威胁台湾，最重要就是他的火箭军。去年他也公布了火箭军的资料，这是他在各地的驻军，他的番号，甚至他各地驻军最高领导人，甚至连伙房有多少人，全部都公布了。今天这份资料更加恐怖，今天的这份资料是整个火箭军的重中之重，绝密资料。原来火箭军的弹头跟导弹是分开储存，而它存放弹头最神秘的地方就在秦岭里面。秦岭里面有一个红川，为了保密的程度，它这里面所有的番号不让人家外面知道，甚至要求这里面人民解放军不得跟周边的这个人民有所的互动。即使你的保密到家，即使你做了这么多严密的功夫，竟然还是被美国侦防到非常清楚。你的外哨有多少人？你怎么样运你的弹药？还不止如此，川普在见习近平的时候，有人讲说，现在川普把习近平所有的外挂之电全部都给关掉。我们看到最近他去攻伊朗，就攻伊朗吗？没有，攻伊朗之前打的是委内瑞拉。打委内瑞拉的时候，他把古巴其实也牢牢的抓在手上，牢牢抓在手上。另外就是巴拿马运河，我们知道巴拿马运河现在要求李嘉诚，你就直接给我吐出来。现在美国跟巴拿马直接接管这个运河，这代表什么？这代表这几个地方本来就是中国透过这个地方兴风作浪，透过这几个地方兴风作浪，要求美国不得不跟中国来合作。现在川普在见习近平之前，我就根本做了一个战场清理，这几个地方清理干净之后，在国际事务上面，川普没有任何需要习近平的地方。现在两个人坐下来，直接谈判，直接谈钱。现在把它的定义就是，现在川普对习近平来讲只有8个字：战略我要地，但经济上我要钱。好，今天我们请到6位来宾，对方首位的财经专家黄宗寿，你好，大家好。好，第二是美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大家好。好，第三位是全球防卫杂志采访主任陈国民，大家好。好，第四位是成功大学政治系教授王洪仁，大家好。好，从3月31号，两大国的国家元首要见面了。照理讲是天大的大事，照理讲你要营造和谐的气氛，结果没想到，这份报告又出来了。火箭军的报告，竟然把火箭军最机密的资料给公布出来。没错，事实上这个月底来说的话，川普要去访问中国嘛，照理说川普应该这个好眼色给中国看，对不对？那甚至说，我可能准备什么礼物去送给中国，就没有。这次呢，川普呢送上2个大礼，这2个大礼呢，可能都让中国踹了蛋。第一个，你看这个是美国空军大学最新公布的一个报告，说刀尖上的这个舞者，它里面把什么？把中国核弹头公布了非常清楚。他就说呢，中国的这个核弹头的相关的管理的报告，它主要是讲述在陕西宝鸡跟四川红川的第67号基地下辖的这个编制的这个部队里面的装备是什么东西啊？你里面有多少人？那里面平常的运作，我都给你知道，摸得一清二楚啊！我不知道，事实上上一次呢，他们不是曾经公布过中国的火箭军吗？对，已经让中国的火箭军倒一片了。就没想到这一次又公布了核弹头，核弹头就让我们想到什么？这跟之前的张又侠倒台是不是有关系啊？因为事实上这个《华尔街日报》就曾经报道过嘛，张又侠之所以倒台，是因为你泄露了核机密给美国，现在美国就公布这个出来了，对，他就把里面讲得非常清楚，为什么？这里面的资料到底有多么样的机密？为什么这个资料撼动了整个中国呢？对，为什么撼动中国人？因为第一个，中国人也很少人知道这2个地方。第一个，陕西宝鸡在什么地方？在秦岭的深山。那秦岭呢？这个陕西是什么？陕西是这个习近平他的老故乡啊，对，所以他就知道说，这个地方是非常，而且在中国内陆，你要找他都非常非常困难。另外第二个，他放核弹头的地方是在四川的红川，四川红川也是在非常内陆的这个地方，就没想到，我都给你知道了一清二楚，我都完全知道了这个情形。他说这里面来说，你看他这个地方呢，只有单一路进去哦。他说他只有单一条路，只有一条路，要进要出都只有一条路，你看就一条路这样进去，一条路不止这样。一条路进去哦，这里面来说没有任何的手机讯号，所以这里面根本你要进去的时候，手机完全没有讯号，完全资讯里面讯号中断。对，那这里面来说的话，超过50名以上的任何的官兵啊，什么都是学士或是硕士以上的这个状况，而且它外面还有中国最厉害的刀锋特战队在这边防护，那旁边还有飞弹一大堆的保护这个地方，非常非常的严密的这个措施啊。我为了要让它非常的严密被保护，我在秦刷哪来？对，不但在秦刷哪来，我只有一条路。对，一条路里面，我觉得最恐怖的是，他居然连这个
外面保护的特种部队的名字，是他的番号有多少人，他全部公布出来，所以他就完全都知道，等于是说你这些基地我给你摸得一清二楚。那我跟他讲，这是在秦岭的深山，这在四川的深山里面，我就想只有一条路可以进去，然后一条路可以进去，你看他都完全把你摸得一清二楚，外面还有非常多防空飞弹啊，还有刀锋的这个护卫兵在这个地方，对，这么严密的部队，你居然有办法知道？而且这份报告可怕的是说，我不是只知道说你在陕西的宝鸡，不只是说你在四川，更可怕的是什么？更可怕的是你的内部管理。你怎么样的运输？你运输这过程中你的程序是什么？我都非常的清楚。而且他是明白的表示，以中国现在的军力，你只能用公路运输，你只能用铁路运输，你现在还没有办法做到用航空运输。如果你不能做到航空运输的话，你整个调度会出问题。对，没错。像这个报告里面来说，他还讲了很多你们这个相关的核弹头的这个研究人员啊，或者说你们怎么运作的这个过程。第一个，他说他从2017年3月起的时候，该所的300多人员来说话，包括46个资深的工程师被调往红川，就导致呢，他说那一次的这个调动是非常临时的，非常临时的时候，这些人还来不及跟家人联络，就被调走了。所以他就说，连这件事他都可以知道一清二楚。再来就是说，你们要开始把这些相关的这个东西运到红川啊，或者运到宝鸡的时候，你们可能透过这个铁路运输。那铁路运输来说，运到那个地方可能要好几天的时间。那好几天的时间，他就说了，你们要运输的过程，你们要控制它的这个温度跟湿度，而且每一个车厢的人员来说，到1到2个小时都要测试，它避免说因为铁路故障导致这个事故的这个状况。而且美国过去曾经发生过一个恐怖事件，叫断箭。对，也就是如果把这核弹头你放在火车上，你知道火车是有碰撞，是火车上那个撞击力道有时候会影响到核弹的这种稳定性。而且如果你今天是放在铁路上面，你没有办法做到恒温跟恒湿，所以呢。中间呢，每1、2个小时，不管你是用公路也好，不管你是用铁路也好，我居然就要停下来，我就要测你的温度，测你的湿度，而且他说那个弹头居然是透明的，核弹头是透明的，我就要看看里面的状况有没有走位。他居然连这个都知道，甚至他明白讲，我现在美国，我们现在运核弹头，我都是用吸石机，用大型的运输机，但是你中国就是办不到。对，没错，他还说了，你用铁路运输的过程，还有用公路运输的过程，我都知道你要做什么状况。他说公路运输的时候呢，那些所谓开车人员还要跟家人先断绝关系，先不能够联络，好，这个我都知道。那你们主要是用这2个方法去这个运输，但是呢，你看空运还是比较方便嘛。他说你们还曾经测试过这个用空运的方式。他说第2这个炮弹部队曾经进行过空运的导弹的这个试验。他说他们进行了一个载有不明数量的数据的这个数据声称是导弹的这个飞行的研究，就没想到记录还有倾斜、颠簸、位移，还有其他因素对导弹这个飞行的这个影响数据。然后这一次的测试，他就说为什么呢？因为他说几乎要酿成灾害，因为呢燃料耗尽的时候无法往备用的这个机场，飞机被迫在雾中带着飞弹进行危险的迫降。他连你在做什么东西我都知道一清二楚，所以我才说，这为什么这个可以说明了为什么张幼霞必定倒台？如果假设这些那么详细的数字，你怎么知道说怎么会有这么精密的资料？所以我们来看下一章，为什么在这一次的两会的这个过程里面来说话，你看这个习近平都一直说什么？我们要这个要求这个所谓相关的，你看解放军不能够有恶心啊！你看必须毫不动摇的坚持和加强党对军队绝对的领导，军中绝不能够有对党怀有恶心之人。到现在还这样讲？对，为什么？明明张幼霞都已经被你清掉啦，被你清掉的时候，你看现在整个解放军的这个高层来说话，这个军委会只有习近平跟张生明，他还要讲这样的话，你就知道说这一次美国公布这些资料来说，就是显然就是坐实了，我们在你们内部有非常多我们这个美国的这个间谍，美国相关的情资，完全都可以获得的非常清楚嘛。好，这是第一份大礼，我送给你们中国这个核子相关的这个报告。第二份大礼是什么？就如同刚才宝杰讲的，我斩掉你的对外的相关的这个连结。什么叫对外的连结？我们刚刚说，事实上从去年到现在为止来说话，这个川普都一直在对中国在海外的重要的这个有钱的或者有重要的这个根据地，他都进行一个铲除。对，包括说他最早要拿下巴拿马运河。对，拿下巴拿马运河的用意是什么？第一个，因为你中国如果控制巴拿马，我美国军舰要通行都被你控制啊，所以我就重新再拿回来，变成是我控制你中国的这个相关的这个状况。在我今年年初来说入侵委内瑞拉，抓走了马杜罗控制的委内瑞拉之后，委内瑞拉石油变成是我的。好，那另外现在古巴
古巴也疑似要倒台了。好，为什么要倒台？因为过去中国利用古巴监听佛罗里达州很近嘛，一直不断的监听美国。听说连俄罗斯在这边都有监听中心，在一直监听美国。中国利用古巴监听美国，那我把你铲除掉之后，你在这边的伙伴也都没了。好，对我的美国后援都铲除之后，简单，我现在再把伊朗拿下来。伊朗来说话，对你的一带一路至关重要，而且你的油也在这个地方。我把你拿下之后，你的所有对外的这个联系的这个东西支点，全部都被我铲除之后，好，现在我川普再来见你习近平。虽然说他其实是有备而来，就等于说从大战略的眼光来说，我把你的朋友都羽翼都斩除了之后，我再来跟习近平来见面。好，所以国民你说。今天美国空军公布了这个火箭军的机密资料，要跟他最近跟伊朗的这个所谓的战争要放在一起看，因为他这次对伊朗的战争就是，就算你的火炮，就算你的弹药放在轻刷拿来，就算你放在非常严密的地方，我要么就把你给炸掉，我的钻地弹是1炮、2炮、3炮、4炮，我把你给炸掉；要不然的话，我可以把你洞口炸掉；要不然把你的洞口炸掉，我就把你的道路炸掉。他现在把你公布出来。不就可以用一模一样的方式来对付你中国吗？这个确实是这样子。那我们这边特别带一个模型来，这个是东风26的飞弹发射车啦。就是说，其实你看哦，前面尖尖的地方那个叫整体叫飞弹，然后前面尖尖的地方叫弹头啦。那弹头可能1枚、2枚、3枚啊，甚至6枚，不知道啊。但是我就问你说，打完了怎么办？打完怎么办？一定是从弹药库慢慢补嘛。但是我们要想说，这个弹药库不是一般的什么1.5公里弹药库，它是核子弹头，所以其实它的管控、存放要非常非常绝对安全哦，这个是必然嘛。那其实6、7基地呢，它算是所谓的我们要中央单位了。那中央单位的话，它不止包含比如弹药的储存，我们讲的都是核子弹哦，不是一般的炮弹。核子弹的作用，然后相关的什么防空部队，然后核生化检测部队都配置在这个6、7基地之内，然后呢有状况再由6、7基地分派出去哦。这份报告其实最重要的，他还提出说，我都知道你的检测单位用的装备是来自于哪里，这个才比较恐怖啦。比较装备从在哪里？譬如说我们刚才不是讲，不只是说核子武器核温核子不止哦，它主要是检测辐射值。辐射有没有渗透，这个很重要。那偏偏呢，我们都以为说中国的核子设施核子检查设施很厉害，但是美国这份报告说没有哦，相关的检测设备都是由一些欧美厂商所产制的那甚至连什么型号啦、什么远程拆除机器啦、防护什么感测器，对，都是瑞典、德国、法国，甚至是美国制造的那我们讲，你今天在秦岭宝鸡这个地方，你今天在四川红川这个地方，你今天工作人员穿什么样的防护服？你有什么检测的仪器？这些检测仪器的型号，这些检测型号你是跟哪个国家买的？我知道，这个报告都交代了。对，其实我们要鼓励说，中国要确保它的核子安全因为这个对中国来讲很重要那其实我们不希望它发生意外那其实美国公布这个报告就是说，我不只知道你的弹药有多少枚，我不只知道说你的运输状况怎么样，我连你的用检测装备都可以一清二楚。这个检测装备的很重要。我讲白点比如说来年什么检测装备不续约的时候怎么办？你光日常的维持这个核子武器的运作，可能都会出问题所以其实很麻烦，不是说我们看到说因为我看了这篇文章，我才知道说原来核子弹的保存是这么样的解密，你要恒温。恒湿，你不可以过度的一个震动，甚至你中间刚刚讲到，你还要去定期做这个任何的一个所有时间的这个校正。为什么今天我就搭火车，我今天去搭公路，我2个小时就要停下来，我就要算一次？他说中间有任何的偏差，你不是说我的导弹部队会有危险，是你根本就打不出去。对，其实我们必须说了，核子武器到现在来讲其实美国跟苏联已经发展得很安全，但是美国跟苏联其实他们以前也发生了很多很严重的事故啦。那我们说 copy 以前美国的发生事故，如果说假设啦。放到中国身上，其实那是不得了。所以我觉得不只是我们要注意它那个核子弹的一些弹头的数量，连检测装备都要知道。然后我们必须说，美国为什么知道？那其实美国知道这个叫我们叫硬体的设备硬体情报。说真的，其实说真的，你认真查。真的可以查得到。我们比较不是担心，就是比较惊讶的是说，为什么你连这种人员调动都知道？这个叫人力情报那其实6、7基地，你可以把它想成一个母基地或者说后勤维修单位。我连你后勤的东西我都知道的话，你会怕不怕？好，所以吴董，最近我们看到了习近平不断的在进行内部的整肃，想说又发生什么事了？看了这份报告，我就知道了。因为每次美国空军就公布了这个火箭军的报告，就会血流成河。是啊，所以他已经公布这一次好像第4次了，我记得了我记得我们上次节目谈过一次，就是它的新的发射井的位置。
那个发射几人位置根本没有人知道啊，他就是，而且那到底是伪装的还是真实的？他通通跟你拍得清清楚楚，然后还做了学术上的说明。那你相信说一个美国的空军大学有能力做这种事吗？没有吗？当然不可能嘛。没有一个大学的单位，我们这边有教授在，能够做到这种研究，这不可思议的事情啊！而且这里面所透露出来的东西，大部分是属于这种绝密情报嘛，这比较可怕的这个地方。而且还有，所以第二点，我认为哈，他现在公布的部分啊，是他想公布的部分。哦，他还有很多不想公布的地方了哈。然后我现在就问了一个很简单的问题：他一大堆的贪腐的将领，对不对？有的是已经死亡了，对不对？那有些很多下台了，有的是已经关起来就不见了嘛，对不对？那人都不见了，中方也不会跟你说明这到底怎么回事。但是根据美国的法律的民事法律规定啊，如果他有人呢有钱有金钱，有贪腐扣押几年，判刑确定他充公，我想什么意思你知道吧？那上一次就有一次，这个《纽约时报》还是哪个报纸，他是宣布啊，要公布这个中国官员在美国的财产的这些资料。对，我那个一下子宣布说要公布啊，然后后来没有公布，那是什么意思？这是恐吓嘛？那我认为这里面呢，那我现在请问，那这些将领的金钱呢？贪污的所得在哪里呢？我们从来没有看到大陆上有公布说，哎，这个火箭军将领上将，他们查出来几亿在什么地方，这通通没有啊，钱在哪里？他们都全部在海外嘛，因为他们这些东西就是一定有相当程度的说结合了一些国外的厂商嘛，不然这个资料怎么可能会外泄到美国去呢？所以我认为川普的目的非常简单，川普不是要跟你来 say hello。对啊，吴导，我要问。那今天公布的这个所有的东西，包括你今天打伊朗，今天打委内瑞拉，今天把这个古巴开始封锁，今天要把巴拿马运河运回来，甚至今天公布火箭军的资料，都跟川习会有关吗？我应该这样讲，跟中国有关，因为中美未来在21世纪，中美要争夺世界霸权第一的位置，对，这个结构不会改变嘛。我们在未来20年当中，我们看不到有任何结果嘛。现在目前一直还在这边竞争状况嘛，对不对？但是今天我们回到这个单点的空军大学所公布的这个火箭军的核子弹头的资料，对这件事情是绝密的，一定是非常机密、非常机密资料。那这个的资料只有一个 TA 嘛，只有一个观众，那个观众就是习近平啊。他当然是给习近平看的，就给你看啊。然后下面桌下还有，对，那干嘛？交易嘛。川普现在这一趟他现在这一趟跑到北京去只有2天时间，对不对？本来要上海行程，本来要上海不去，不是中方安排的。对，他为什么不去？为什么不去？他快去快回，他把钞票抱回家。他跟你爸说，他到南韩不是只是跟你谈2个小时走人了，他根本没有兴趣跟你在那边鬼扯淡。就是我现在来卖大豆，所以我不是跟你套交情的，我没有时间跟你把乱了。跟你讲很简单，我就是把我这个波音的引擎卖给你，交易签完合约他就走人。他根本没有兴趣跟你鬼扯就对了啦。那这个是非常恶意的。美国空军大学公布中国火箭军的核子弹头的管理跟相关的绝密资料，这只不是善意，这非常恶意嘛。恶意就告诉你说，而且可能美国也知道，中国也知道你美国拿到我的情报，可是我公布出来给你看，那个不一样哦，难看呐，给你非常难看的。然后后面一定还有，对，那后面还有表示你下面还有多少人，你的火箭军还有多少人可能是我的人，对，还有我的情报来源。你不管我怎么搞，所以那这一次的公布当然是针对的这个川习会嘛，第一件是帮他造势嘛。他川习会老川去的时候，那两个可以私下可以谈判啊。我把这些美国这些将领的这些资料给你啊，在美国存款我给你啊，对，我钱还给你啊，或者钱我们来分啊。有明的跟暗的，明的我跟你谈什么，暗的我跟你谈什么，就可以那你就有助于他这一次去签约的事情，他都会干，这都可以谈，都可以谈的，因为美国法律规定你是要你现在确定贪污了嘛？中国大陆是判刑贪污，那你在美国的钱我可不可以扣？还可以扣钱，对，把钱全部资产扣的贪污所得、犯罪所得，经过民事诉讼的结果，它有一条法律，它可以全部把它扣除，全部可以扣押起来。那可是你要证明这个事情，你要大陆提供资料，对。所以你如果大陆不提供资料，我也不能还你钱，不能扣。那你要钱还是要什么？对，所以我们两边要谈嘛，对不对？我可以把这个东西给你啊，对，所以我觉得这有
警告习近平，还有要跟习近平谈判。对，因为这个习近平很窝囊的事情啊，因为中国大陆人，因为我想两个国家贪污非常庞大的金额，结果呢，只有一个国家永远查不到，俄罗斯。因为俄罗斯渗透这个从二战以后啊，从这个打二战胜利之后渗透美国的时间很长很长，所以他那个藏钱的方式啊，非常的跟美国社会已经全面结合在一起了。中国大陆时间太短了，技术告败，我还来不及洗就扑了。他把中国人在美国在干什么？买房子嘛，对，开餐厅嘛，卖中国餐厅的，开 supermarket， 对，这个钱。一下子好几亿美金怎么藏啊？洗不掉，很难搞嘛。那老美有五眼联盟，他们现在不太敢查美国，查加拿大。加拿大有个鸟用，我照样可以查到。美国这个情报系统强得不得了，所以我认为他的目的是有希望。他这一次拿这个资料就是恐吓习近平，然后希望跟习近平谈判。对，那谈判的标的物，我认为其中一部分，因为他们贪腐嘛。对，那你希望知道更多东西吗？可是川普太狠了吧？你现在谈判也不跟人家来个人情，也不能来一个这个所谓，你直接把人家外挂都给干掉了，把人家委内瑞拉都干掉了，伊朗都干掉了，外面干掉了，你还直指人家核心？那个干掉是国家的事情哦。那个你现在跟我谈的事情不是国家的事情，这些将领是我提拔的将领哦，然后通通叛国，然后通通你说贪污，你把他打掉，对不对？你要他的命，然后我要他的财嘛，一个谋财，一个害命嘛，这两个不是刚好？川普对钱有兴趣，所以我看你要解读川普啊，要非常简单的，绝对不要是从什么大战略啦、什么哲学思维，都不是。钞票，美金在哪里，他才有兴趣。没有钱的地方，他一点意愿都没有。所以我觉得他是要跟习近平交换条件。好，王老师，另外当然对中国现在有一个压力的时候是，以前在川普之前，美国其实是非常自治的，它是可预测的，所以中国就知道我怎么样的玩你，我玩你到什么样的程度，你会什么样的反应。可是川普是一个你没有规则、没有原则的人，他可以什么都可以搞。今天我们看到了，你今天居然日本现在鼓励你弄12式飞弹，12式飞弹可以打1000公里。这1000公里以前本来是你防卫，可是你现在是可以打到北京。你现在之前我们看到了，美国跟日本他们进行空中军演，以前从来没有到了中国的 ATIZ， 没有到你的防空识别区，我现在也到你的防空识别区。以前从来没有说我今天去动韩国的这个所谓的萨德系统，我今天也动这个韩国的一个萨德系统，就代表说现在美国对中国来讲有一点反手为攻了。不过我觉得有时候，因为我们很多的观众或是包括中国，我觉得他对美国都有一些战略误判的部分，就是说，其实川普在很多场合，他都说我跟习近平是好朋友，我很了解习近平，所以的确让很多人误以为说，比如说，包括他们这一次川习会见面的时候，会不会大交易掉台湾，会不会卖台？啊，他是不是真的对中国很好啊？什么两边领导人是不是真的都是麻吉这样子？那我觉得这个也是川普他这种软硬兼施的一个做法，也就是说他在很多的一些场合，他的确说，看起来他跟中国的领导人跟俄罗斯领导人都很好，这样哈。可是，在军事方面，我觉得他一点都没有手软。那另外一个战略误判是说，很多人都认为说，包括中国哈内部的判断都认为说，美国有所谓的战略退缩。好，因为我刚刚主持人讲到日本这个部分，你会发现到说他实际的做法没有战略退缩啊。我们从他去年年底12月有发一个叫做 NSS 国家战略的报告书，到今年年初的时候发一个叫 NDS 国防战略的白皮书。我们这样简单来讲这个两个其实主要 NSS 最重要，因为它是一个指导原则这个部分，它里面就提到台湾第一岛链的重要性，提到说美国即便在保卫他自己西半球利益，可是他会把重点放在印太战略。但我觉得美国说那么多，好像那个中国方面或很多的一些不同党派人士，他们认为说没有啊，美国他要战略退缩了，他可能就因为他要各个国家，包括印太地区的台湾、日本、韩国、菲律宾这些国家，都必须要增加国防支出的部分。那这样好像认为说啊，美国就不要理我们了。可是实际上你发现到不是这个现象，因为美国还大量增加军费，还大量增加，包括刚刚主持人讲的，在实际的动作上面、军事行动上面，证明给你看说他们要战略退缩，他是要把刚刚比如说这个美国中南美洲这个本土的地方清空，要把伊朗这方清空，
接下来就是俄乌战争要清空，清空完之后，剩下的对象就是中国了。他只对付中国，只对付中国这样的。因为他在国家安全战略报告里面，他唯一的敌人会唯一影响到中国、美国霸权的，就只有中国。对，他只是在言辞上面，在口语上面，在政治宣传上面，让你中国有战略误判，觉得说美国要退出了，那太好了，那像印太地区只剩下中国独霸了，那中国好像可以跟美国来叫嚣。可是我们刚刚看到，从节目刚一开始到现在讨论的，美国光是一个这个空军的学校公布的一个东西，就让你中国吓死了。另外刚刚讲的，你除了买这个武器之外，我们从等于说这一次的伊朗战争的，或者是应该从委内瑞拉的战争，你不是武器重要，你后面的通行指挥更重要，你后面的管制政这更重要。川普讲了一句话说：“我第一任呢打造美军，对我现在第二任干嘛？我就在用它。”那第一任打造美军什么意思呢？因为太空军跟网络司令部是川普在用的，是他建构的。现在第二任他说我要好好的用太空军跟网络司令部。是，那这一次去攻打这个伊朗的时候，这两个我觉得非常恐怖啊。是第一个是我进去以后，你所有的东西都被等于都被打瞎之后，我们知道。对。第二个我们不知道是原来伊朗人有一个 app， 他每天要针对那个 app 去读经的。他居然等于说去骇入那个 app， 我早上读经的时候，他告诉我什么？赶快投降！对，没错。实际上我必须说了，这一次的美军的这个战法里面来说，让人家这个耳目一新，哈。在这里面来说有两个军种，一个是太空军，一个是这个网络司令，哈。事实上，这两个呢都是川普上一任打造。他就说，你看我这一任果然用到，他说我果然打造了强大的美军。好，那这两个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个用处呢？第一个时间我们知道说，其实美国在攻击伊朗的第一个时间，他就把他的网络几乎是完全都屏蔽掉了。网络屏蔽掉有什么用处呢？第一个，因为如果我要打你的时候，其实那些所谓他们的革命卫队什么，他们无法互相的这个知道彼此的状况的时候，等于是你眼睛瞎了。他说他们当时把它屏蔽的时候，整个伊朗全国网络的使用率只有4%，就只有4%的流量了，那96%都没了，96%都没了，那我就可以确定说你们现在没有任何通讯，我要打你，我是瓮中捉鳖的打你，所以第一个时间要这样做。第二个是怎么样？我害进去你的这个网络软体里面。我们都说伊朗人他们都要祷告，对，要每天都要朝拜。那这样的过程里面，他们都有个 app 提醒你说，你这个时间到了，你应该要赶快要去这个祷告了，要去祈祷了，这样一个状况啊。然后那这样，结果没想到美国第一个时间就骇入那个软体，骇入那个软体里面来说，他会给你一些这个说，我们美军要来啦，弄了不一样的字眼，让你知道说，我们美国准备要打啦，你们赶快投降或者怎样，这样害进去这样一个情形，连这个都干。对。那除了这个之外来说的话，就是他还怎么害进他们的相关的这个电视台。他们电视台网络呢，在那一天攻击的时候没多久的时候，都是川普，对，全部都是川普。川普就是说，我们美军来啦，你们要赶快投降这样的。还有同时间他讲，他其实是四线并进，断你的网络，然后害进你的这个 app 里面来说，然后害进你的这个电视台里面，他同时之间还跟所有的高层联络。因为什么？因为所有高层现在你们没办法互相联络啊。对，我跟你联络，我跟你联络，跟你联络这样的一个状况啊。所以他等于是用4招同时之间在瓦解你们的这个心防的这个状况，这就是网络作战的这个能力。好，那除了网络作战的能力之外，太空作战是怎么作战呢？因为我们知道当时整个伊朗上空都已经没有任何的网络的这个讯息嘛。好，那美国是透过卫星，美国卫星的方式在那边监控，因为伊朗也很怕，第一个时间可能要反击，他可能出动很多这个飞弹部队什么都出来之后，美国现在有一个叫做卫星的击杀链。什么叫卫星击杀链？就是卫星在上面发现到你的时候，他们的形容是这样：它出来的这个火箭的这个飞弹车出来之后，就好像什么呀？我们卫星在天空看，就好像你一个火柴一样的闪亮。所以，那我就马上通知在那上空的 F-35，我通知他目标。你说是用卫星去侦测你的火箭军出来，火箭出来之后，我用 F-35，通知发坐标给 F-35，F-35它其实不用看目标，它就直接按出去就飞弹就直接射，就击中那个目标。所以等于说这一次作战两个非常重要，一个是网络司令部，他在第一个时间瘫痪整个伊朗，然后让整个伊朗的耳目就完全中断。再就透过太空军的这个绞杀，太空的这个所谓看到就击杀这样一个绞杀，干掉你所有大部分的这个军队。所以等于这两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这个作战。所以他讲说，你现在不是比说你武器精不精良，你火炮的威力谁比较大，是你的击杀力谁更有效率。刚刚讲的。他的击杀力就是我最快看到你，对，看到你我就锁定你，是锁定你以后我就击杀你，是，而且更可怕的是以前的最早的击杀力是我跟你之间，是我看到你，比如说我们两个 F-16，是，或者你今天有那个在，你是这个所谓的歼10，我是 F-16，我远远的我看到你，对，锁定你，对，击杀你，是，现在不是，是我今天已经是我们这几个人，是我看到你，对。
国民锁定你，是王老师击杀你，对它是完全3个不同的立体作战，没错，他可以用最靠近的这个方式嘛，比如说，这边有一个火箭军出来，有一个这个火箭的这个导弹车出来，我不一定要任何一机，我只要最近的那一个，我就可以通知你，卫星知道你在哪里呀，对，所以我知道你在哪，我就直接命令你去攻击。事实上是任何人都可以开火，应该这样讲，就是反正你只要在战场上的所有人，你都可以开火，但是你不知道你的目标是谁，但是你只知道，不是可怕的是我也不知道谁会打我。对，本来以前比如说我知道你 F16很厉害，对，我知道你比如说国民是 F16，是，或者你是 F18，是，我知道你很厉害，那我就注意你就好了。是，可是当我在注意你的时候，没有想到你把我看到的资料丢给了卫星，卫星了以后，在我后面有一个无人机，这个无人机是我看不到的，是有可能是无人机，有可能是这个飞弹，这个所谓飞机上面的飞弹，有可能是航舰上面的飞弹，各式各样绞杀都有可能。所以我才说，为什么这一次伊朗会完全败得一塌糊涂？那就一定嘛，它网络都中断，你的所有通讯都中断的时候，你只要一出来，我就马上可以从任何角度攻击你。对，所以这当然伊朗完全招架不住，所以在那么快的时间点里面来说，就几乎是被美国跟以色列完全歼灭的一个情形。好，王老师，就是因为这个故事，其实让我们很多人对国民党这次党军购有很大的一个质疑。国民党还是老套说，好啊，你要买，我要买火炮啊，你先要买，好啊，我让你买海马斯啊，你今天要买弹药，我让你买弹药啊。可是我们看到了，我们的参谋总长梅家树已经讲了，你把我的大脑其实给我拿掉的哦，你的稀饭 ISR 其实是没有给我的哦，甚至你中间的那些宰杀链你也都没有给我，那个是我们慢慢还要再发展，我们跟美国还要再沟通，我们还要再购买的，就那一部分完全都没有。这个东西谁最高兴？就只有习近平更高兴。那我们看到今天有一份民调出来了，我觉得这个民调对国民党或对整个台湾政情是有一个很大的冲击。那个民调他居然讲，他认为国民党反美的比例高达48%。如果一个政党被扣上说你反美的比例有48%，你这个政党还能够存活吗？我觉得主要的问题在于说，他这个新的国民党郑丽文上来之后，有很多言行不一的地方。所以刚刚主持人讲到第一个重点就是说，这个表面不一啊，你嘴巴说要支持美国的军购，你认为说台湾防御很重要，应该要增加军费的投资，实际上你在立法院是在挡军购。即便这个 AIT 的这个处长这个古立言多次的这样一个协调，见了卢秀燕也好，见了不同的人也好，然后居然你还说他只不过是一个小官这样子哈。你的这个国民党副主席做一些比较不适当的外交的发言，我觉得这是第一点哦。第二点就是说，你发现到说郑丽文他这一次要用这个国共会谈，然后呢这个要双边来沟通，我觉得美方可能没有意见，可是他是先去中国才说要不要考虑到美国去。我们过往都是先跟美方来做一个沟通，让美方知道说我们现在两岸的情势的发展是怎么样。可是郑丽文是反其道而行，我觉得这个给民众一个观感是说，你是要先去听习近平的意见，才到美国去做沟通嘛？哈。那最后一点，我觉得说这个郑丽文上来之后，或者这个新的国民党，它其实内部当然有所谓的亲台派，或者是所谓的这个亲中派。我觉得郑丽文当然是比较。国民党里面系统里面是完完全全跟中共比较亲的这样一派哦，他给民众的有一个这样一个感觉，就是说，他说我们在两个大国之间，我们不要选边，然后我们要跟中国友好，不可能的事情。就是在现代的这个国际这个政治的发展情况之下，你不可能两个大国不要选边，而且我们就是要选美国，我们就是没有办法去选中国，因为在很多的这些国际问题上面、两岸关系上面，选中国是一个非常错误的。而且你说，虽然我觉得社会压力其实蛮大的，我看到了国民党，你看啊，其实包括卢秀燕影响9000亿，包括了朱立伦，包括很多的这个大佬，都包括连韩国瑜都表达了忧心。可是你就看到了今天这个郑丽文要贯彻自己的意志，不但贯彻自己的意志，现在连立法院的国防外交委员会都要放他自己的人。他为什么要甘冒这样的大不讳？然后不是要把整个国民党带入深渊吗？我看起来哦，就是说郑丽文宁愿得罪美国人，他也不要得罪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哦。从这个逻辑上面来推演上，的确是这样。他会认为说，这一定有一些好处在里面。那这个好处是什么，我们也不方便说哈。所以我觉得，从他的所谓的理性思维判断来讲，他愿意这么做，代表他认为这个代价会小过于他从中国那边得到的好处。各位，当然现在台湾值得重视的是。海鲲号现在在这测试，它已经1天1夜了，然后它到底做什么样神秘的测试？还比如说未来，其实台海有一个非常关键就是潜舰，大家忽略掉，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千方百计要去阻挡台湾建构潜舰的原因。而且甚至你还跟我讲，我才知道说，哦，原来美国2/3的潜舰其实都在西太平洋跑来跑去。原来我们都看到的飞机大炮，看到的是航空母舰，看到的是巡洋舰，看到的是神盾舰。
其实那个极尽无声、极尽压迫的是潜舰。是我们要从那个潜舰的英文来看，潜舰英文是什么 ？submarine， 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海洋底下的通通归潜舰管。哦，你说这个英文多厉害？对，所有海洋底下都归潜舰管。为什么潜舰这么优势啊？因为潜舰对水面舰它有不对称的作战优势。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假设海底是这么宽，你水面舰只能在水面上啊来来回回，但是潜舰如果它够深的话，它是一个立体空间嘛。哦，立体空间对抗平面空间，它有它的优势哦。那其实很多人讲台湾海峡这么浅，台湾海峡从上面一看就看到底了，那你潜舰根本无藏身之地，潜舰没用啊。那其实你说台湾海峡不适合潜舰，对哦，但是呢，其实我们考虑说，其实潜舰它会跑来跑去，它不是说堵在台湾海峡，不是，它会南北游移哈。那你看的话，南北游移的话，你看我们跑到比如说宫古好，或者说南边哦，就巴士海峡那边，其实不是堵在巴士海峡，不是，是堵在巴士海峡两边。什么意思？我知道你的船会过来。我就在旁边游弋，好，游弋就说到处巡逻。那其实潜舰它有一个特性，就是说它比较难通讯，所以其实我们潜舰出去的话，通常会划定一个独立的猎杀区，好，就什么时候呢？你这个潜舰进来啊，不好意思哦，这个就是坏人，好，就敌军的潜舰就可以打。所以其实潜舰的运用方式呢，不是像说啊什么台湾海峡水潜，不是。那其实我们考虑说，共军它现在有跨区增援能力嘛，万一它的军舰从南海过来怎么办？或者从它北边过来怎么办？哦，其实这个时候呢，还有一点点机会去截击啦。我觉得这样分析潜舰来讲是比较有意思的，不是说把潜舰堵在台湾海峡，没有人会干这种事。好，那这两天我们要讲海鲲号现在进行这样的一个测试，真的可以成军吗？真的可以用吗？而且我听你讲，我才知道海鲲号是取台湾全国之力。我都在想说，原来在地底下有一个做焊接的，原来我们在水底下做焊接的是一个机器人，原来那个做机器人焊接的公司是广达的孙公司。对，其实我们应该说了，就是说我们全国国人哦都很希望那个潜舰做成哦。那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其实潜舰自制来讲哦，它有它的战略自主性哦。那我们看昨天的新闻，昨天我们看到一个新闻说，广达有个它发展一个子公司，它说一个什么机器人可以焊接。那我跟你讲，潜舰焊接很麻烦哦，潜舰焊接很麻烦，就是潜舰它有弧形嘛，就弧形。那以前的焊接就是说，我们叫师傅哦，就师傅，就焊接工人哦，你焊接师傅在我后面。真的是手把手，你这个要怎么焊怎么焊啊？那后续呢，其实会有机器来焊接，但是这个更可怕的是说，它引进机器人哦，大家都以为说机器人可以爬上爬下吗？可以啊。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其实我们从比如说海洋储物海洋船舶不是有储物嘛？其实它现在有爬上爬下的机器人可以去储物，那可不可以用来焊接？可以做得到但是它费用比较贵哦。为什么会比较贵？因为其实第一个量少。第二个呢，为什么会用机器人？因为机器人焊得很精密，一定要很精密。然后那焊完之后呢，它就可以计算说，你这个还要焊多少，它就可以立即计算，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海鲲号很多部分是用机器人焊接的。对，其实我们现在应该说昨天才知道了。那其实说真的，台船它也没有讲说我们昨天才知道，但是很高兴哦。那为什么会这么严密哦？因为其实机器人它有好处。它不怕累，不怕累嘛，你也不怕累啊。之后它可以你设定好程式，那个程式设计要很清楚，它什么时候焊多少，然后要检测，我们叫除错检测，它还要再度回修。而且现在有个 AI 就可以让你知道说，你什么时候施工到什么某个弧度的，你就大概要施工多少，它就可以加速你的焊接速度。这个很重要啊，因为其实但是这个很贵，真的很贵。但是我们宁可希望贵那赶快把海鲲号检修完毕之后通过测试。完全服军。美军最近在韩国做了很多的动作，都让韩国非常的尴尬。刚刚我们讲到说，他跟日本在做联合军演的时候，以前他们都非常的自治，以前美军驻韩美军的标的都是对向北方，对向北韩，可是他们现在对向哪里？对向东方，对向哪里？对向中国。所以这一次美国跟日本的军事演习，6架的这个所谓 F-16就要跑去哪里？跑去中国的 ADIZ， 也就是它的防空识别区，中间有个对峙，让韩国很紧张。还不止如此，它现在我们知道韩国有一个萨德系统，之前本来阻挡，可是这个是保卫韩国非常重要的防空设备，因为现在伊朗的战争说我现在的这个所谓的爱国者飞弹不够了啦，我现在萨德系统不够了啦，我现在调兵遣将，我从哪调？居然就从韩国直接把这个武器，甚至飞弹连直接调到中东，把韩国给吓死了。对，没错，这是一个什么讯号？这是一个可能要抛弃南韩的讯号。抛弃南韩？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事实上，这个是主要这几天的时间，韩国媒体披露，因为美军呢在中东，因为现在我们知道他要拦截很多来自这个伊朗的飞弹跟这个所谓包括无人机嘛，所以呢中东的这个包括萨德跟这个所谓爱国者飞弹不够用，他就要挪过去，就没想到他居然把韩国的把它挪走了。
对，把韩国挪走的时候，这造成一个非常大的这个韩国内部在震荡啊，甚至你看李在明都出来说，驻韩美军装备的这个产权跟指挥权属于美国国防部，我们韩国连讨论的余地都没有，他言下之意是不希望他走，其实这个东西我跟他讲，他丢出很多特别的讯息。是，第一个讯息是美国现在对韩国很不爽，对，我现在把你的武器装备给移走。对，第二个是。你这个产权跟指挥权，对韩国是没有任何含扣的空间，是没有任何讨论空间。之前有曾经讲过说，如果台海发生战争，对，之前不是讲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是唯利是状态，是。可是韩国说跟我没有关，对，没错。甚至你的驻韩美军都不可以加入战斗。对。但现在，我要把你的萨德挪就挪走了，我要把你的飞弹连挪就挪走了，我要把你的指挥权挪就挪走了。韩国的总统说，我一点办法都没有。所以如果在有一天台海真的发生战争，整个驻韩美军他所有的部队。他要怎么调动？他要怎么攻击？他要做任何事情，韩国是没有智慧的余地的。简单来说，美国对李在明不爽了，他要给你说好颜色看。为什么给那颜色看？第一个就是你刚才提到，去年驻韩美军已经说，他希望说台海有事的时候，韩国的驻韩美军可以出动。李在明说不要，问题是今天就跟你讲，指挥权跟产权是属于美国国防部，你根本没得含扣，所以我美军要去攻打这个中国，或者我要去支援韩国，你支援台海，你一点想法都没有。当时韩国政府还讲说，我绝对不允许驻韩美军涉入整个台海的这个战争，就搞了半天，你连讲话的余地都没有。再来，美国对李在明为什么不爽？第一个，之前的这个美国、日本、韩国要三方的军演的时候，你不来参加，你就说因为我们那时候新年了，我们不来参加。好，美军就给你飞到这个中国去，给你 ADIZ， 给你瞧一瞧。另外一个，美国跟这个韩国自由之盾，你就说我们要缩小这个规模。美军要防卫你，你都这样子抵触，你就说会怕惹怒北韩、惹怒中国。好，我现在就把萨德移走。那萨德为什么很重要？宝剑知道。之前中国跟南韩因为萨德系统已经闹过一次了，对，在乌山基地，当时是朴槿惠都已经快要下台，我赶快把它搬进去，然后文在寅就后来还去跟中国道歉说我们以后呢不会再增加萨德系统，一次下不为例。问题是文在寅的接班人就李在明他对这个东西，其实以前这个李在明还说我未来可能考虑把它搬走好，现在我就直接美国就把它搬走了，结果李在明吓死了，对，他说。我们连讨论的余地都没有。他前面讲的什么？他说我是反对的，我们是不赞成的，我们不赞成，我们反对，但是我们连讨论的余地都没有。他这样跟李在明说什么？你不可能在美国跟中国之间选边站，你要这样战略模糊的话，我就把你移走我移走那怎么办？现在第一个时间点里面，这个是要做什么？这是万一北韩或是中国有导弹过来的时候，他可以快速的侦测到。他现在就把它移走，连爱国者飞弹都把它移走。那当然啦，他们现在驻韩美军在上面还有非常大的这个兵力。对，但我觉得这就是一个讯号。为什么是个讯号？因为萨德系统除了在美国本土之外，只有在以色列还有在韩国有。这就是他的重要盟友，他现在把你搬走，搬走的意思是什么？美军认为说你我可能不想要管你的这个状况嘛，所以他充实将军什么？因为现在南韩在讨论什么？他们的对等关税也在讨论嘛。现在等于是美国对你施压，我就讲蓝白面到美国施压有非常多种，现在美国就展示给你看，他怎么在施压韩国。韩国方法他就用这样的给你施压，看你李在明有什么选择。所以说，这其实我们国人要好好的看美国怎么去对付南韩的一个状况。好，吴导，我们看到之前他是反对，韩国是反对你在乌山基地里面放萨德系统，而且乌山基地放萨德系统根本不是针对北韩，因为刚刚讲北韩要攻击，它有很多的火箭炮，它就可以直接攻击首尔。你用萨德系统的维护其为，萨德系统为什么会中国跳脚？它不是北韩跳脚。放萨德系统，当时中国严正的抗议，是因为你防的是中国。那现在整个西太平洋，刚刚讲的，刚刚王老师提到到2025的美国国家安全战略报告里面，已经把第一岛链做得非常重要。中国是他最重要的战略敌人，战略敌人就是有一天台海有事的时候，美国、日本已经讲了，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为什么讲日本有事？因为我们看到很多的判断，当他要开始攻击台湾的时候，他不会先打台湾，他要先打哪？打周边的美军基地，他会先攻击日本，他会先攻击韩国。照理讲，你现在的这个萨德系统是你对付中国一个很好的保卫设备，结果你现在要给我搬走了。这韩国是合理的，因为韩国目前中韩关系良好嘛，目前暂时来讲的话，情况没有那么坏，你知道吧？他经过考虑了。但有人讲说，这个是冲着李在明，不是吗？不，所以李在明当然是一个被川普注记的对象跟目标嘛，因为他跑去见这个他跑去见习近平的那个谄媚的表现，让大家都很讨厌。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这一批人
就是搞阳光政策了。对，他们就对朝鲜是友善的嘛，就不希望打仗嘛。所以在那某一定程度的话，他发觉跟中国往来的话，商业利益又大于其他利益嘛，所以他对美国来讲的话，为什么他会产生？那我要问的是，那今天川普如果把这个萨德系统挪开的话，真的会对南海现在这个政府产生压力吗？当然是压力啊！当然我本来是个安全的保障啊，因为他能够跟中美之间玩这个所谓的两边这个跷跷板的理由，就是因为后面有个老美啊，因为老美现在手一松。对不对？我在路上，这好像兄弟，我在路上可以横行霸道。突然间，我老大不见，剩我一个人，他会怕嘛？对不对？那这个情势也是他自己造成的。所以包括为什么美国人对他的那个态度很恶劣，他的国会为什么不通过嘛？国会不通过就是反美嘛。关税那个其实背后是反美。反美。就是跟我们现在台湾有一个刚刚王老师讲的反美的国民党嘛，他们也有一个反美的这个他们有什么怪党我不知道嘛，所以变成贝森特马上宣布说惩罚性关税啊，所以吓得他们什么鸡飞狗跳想是这个意思啊，他要玩两手策，但是他有个确定的，他确定就是说当台海发生战争的时候，韩国是不扮演任何角色，不要说包括后勤支援哦，那日本是相反啊。就台湾有事，日本有事啊，就非常积极的、啊。那个积极的概念里面，就是刚刚王老师讲的 NSS 里面讲的非常清楚，就是我的立场跟我的战略，台海就是一个中美两个交战的节点嘛。不懂，刚才讲说，没有人会想到说美国居然出了这一招，居然把在韩国的萨德系统给弄走。这个弄走很明白的是给李在明一个很大的压力。那给李在明很大的压力，真的会让他退缩吗？另外是我们看到台湾现在也有反美的这个政党喽。现在国民党现在已经被认为是反美政党了吗？那现在国民党这个被认为反美政党，美国会有动作吗？而且我看到郑丽文现在这个油门是踩到底哦，怎么踩到底？除了他已经要求说，徐小新你那个8000亿不准给我过，我们以前讲过了，3800亿加 N 就是一个不要通过军购法案的这个条约。另外就是什么？这未来在国防外交委员会，现在居然什么？我要把韩国瑜弄出来。我要把江启臣弄出来，我要把我的人放进去，他凶悍的不得了所以你记不记得上礼拜在我们这个节目第一次讨论到国防预算的时候，我跟大家报告一个概念，我说不要把焦点放在郑丽文一个人身上，那这个政党的团体的一个文化跟意志力是很重要的。如果没有一个政党的意志力存在的话，他郑丽文一个人玩不起来，这第一点。然后第二个事情就是说，他这一次结果韩国也不退啊。就韩国也知道这个敏感啊，你叫我离开国防外交委员会，我就不要离开啊，因为我掌握第一手的资讯啊。所以韩国是不肯离开的。当然不肯离开，为什么我听你的？那江启臣非听不可啊，因为台中选举那个杨琼英在搞他，对不对？那江启臣是200%的亲美派嘛，留美学人，然后是习近平讨厌的对象嘛，可是没办法，那派了一个小牛进去嘛，那觉得这个有意义吗？这其实只是他要情报而已了。这一点意义都没有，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国防外交委员会的机密情报的东西，你知道的话，你小牛也不能跟党主席讲啊，你开什么玩笑啊，对不对？所以这个东西，所以我跟徐小新是好朋友，很多东西我也不敢问他，我不是故意的，不小心我的节目讲出来，变成我泄露国防机密，这还得了？可是如果说今天这里会硬干到底，我硬挡到底不行吗？对，不是，现在问题这个事情的发展。我已经谈过了，目前因为刚好有这个川习会这个事情哦，等川习会结束之后，你不要忘记哦，本来有一个200亿的一个军售案，是在白宫的桌上要那个白宫桌上要签的，这个已经要准备要 announce 要公布的，结果被老川一个人压下来嘛，老川压下来干什么？谈判。不是，他等到5月份以后再发嘛？那现在不要去刺激你嘛？就同样一个道理，为什么现在所谓的中共57台每晚9点，宝洁点兵点出全球战略新布局。